众所周知，在交易行买东西可比该物品的本质贵多了。除了买东西去兑换那个血赚月的物品以外，还有没有别的东西可以稳赚不赔呢？没错，就是房卡。黑卡是200万，红卡是67万。本期视频我们来先测试一下红卡。红卡跟黑卡在实验基地这个地图是最好开的，而且很快。这把我们是悬赏1号位，先把悬赏给吃了，他们打架不用管。毕竟我们主要目的是为了测试红门价格到底是亏是赚。先等敌人自己消耗一波，我们再往前顶。当听到前面有脚步，我们可以先扔伞，这样敌人自盲之后我们再上，胜率会大很多。打了一会儿清图了，直接开门。我们购买是67万，看能不能回本。可以看得出红卡的爆率明显降低了。这次我们开出了把 AKS， 既然开出了把红枪，我们整体来讲肯定不亏的。那如果换作是你会买卡吗？